空调不制冷原因有很多，今天用1分钟给大家讲清楚空调不制冷的常见几种故障。首先，咱们用手在这边感受一下，如果空调吹出的风是热风，说明空调是正常的。如果说你感觉到这个风是自然风或者是凉风，咱们打开侧盖，压缩机有嗡嗡响，但是不启动，咱们就更换这个压缩机启动电容就可以了。如果说风扇转速慢，直接更换这个风扇启动电容就可以了。如果说是变频空调，咱们直接更换电板就可以了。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，点赞支持一下。